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时尚聚焦。2023年主流媒体的九大谎言，这是 Newsmax 总结的。我个人觉得蛮有趣的，我很少看到这种新闻的报道，但它的内容蛮突出的，它的内容都是现在焦点的问题。那它更大焦点就是所谓的主流媒体，这里包括 CNN， 包括纽约时报，包括这个 MSNBC。还包括这个哥伦比亚电视台，那哥伦比亚电视台占有的份额更大一些。那他怎么去评价的，我就很难去说他，很难说他对错啊。我们只是，他是来自于 Newsmax 本身的评价，他是对公共事务，就是大家公开的一个大事件的本身的评述。那被评为，我们就跟大家罗列这故事了，就感叹了我们在现实环境中能够看到真正的，就是人们难以知道真相。说句心里话，实在难以知道真相。第一个，第二个，相当一部分人愿意被主流媒体所任意左右，这是我个人想真正表述的。这种愿意被主流媒体任意左右的本身，代表着现实的一个真的很现实的一个故事环境。那这种很现实的故事环境，代表着，我只能说代表今天的氛围背景，确实是令人，我只能说确实令人感触，没有任何真的东西。那里面当然不得不说，有些东西是有了它的目的性蛮强的，对不对？那也就讲，在任何一件事情发生之后，散居在世界各地的拥有影响力的人和机构，特别是媒体，他们可以利用任何事实的真相去扭曲它，然后达到自己的目的，达到自己借此攻击他心目中敌人的目的，他又不去负任何责任。所以那如果在这个背景之下，再加上 AI 产品现在的做法，我相信对很多朋友是非常非常感触的。纽约时报啊，它第一个，纽约时报，以色列轰炸了加沙医院，这是加沙中心医院，我们当时跟大家分享过。那后来这东西是假的，对不对？这实际是他的这个哈马斯的人自己整的。但那个东西持续了两个星期。纽约时报报了 ，BBC 报了，这个，那联合国如何如何，所以都引爆进去。我们曾经，大家可以不加以任何怀疑的机构和媒体，却是真正的欺诈者。这所以他就把这个放在了第一条，发生在10月17号，当时，数百人死亡什么的。整个消息支持的来源是来自于哈马斯自己的报道。那第二个就是川普支持叛乱，他说这是一个非常绝对大多数的媒体把它定位为，所以他用的就是主流媒体说川普支持叛乱，这是最大的谎言之一。那他却放在2023年，我想是跟川普被起诉有关。那这是来自于 Newsmax 本身的讲述，而川普在当时确实发表了自己演讲，让他们发出声音，让他们和平离开，这些全都被删掉了。而以此作为理由，包括拜登总统，现任美国总统，包括一些州剥夺川普的竞选权利，被选举权的宪法权利，以及州检察官，州务卿，州法院越俎代庖去这个讨论执行，盲目执行，就是无理执行所谓这个宪法条款，这就是我们看到的故事啊。所以把它就完全定位为一个这个主流媒体最大的谎言，川普参与叛乱。所以那作为比如说参议员叫马克里明确讲，最关键的问题，川普没有被指控有叛乱，没有任何一个罪名被指控有叛乱，在第14修正案当中根本不成立。是他第三个，政客试图对参议院同性恋的
乱七八糟的事情丑闻进行消毒，那个东西呢我没有报，那个东西呢是非常丑陋的啊，非常丑陋，在参议院发生的，那发生的人呢包括参议员，现在这件事情就愣给压下来了，包括参议员，那男人是参议员，另外一个扮演女人的男人是助手，所以就是那是一个很肮脏很脏脏，但参议院呢有人想把这件事情就给掩盖，所以因为太肮脏了，美国就瞎掰就不过如此了。CNN 扭曲报道加沙死亡，人甚至将以色列对十月七号袭击作为对比，这里他就讲述了 CNN 去引用了加沙的所谓这个哈马斯的这个卫生部的数字，说以色列就是以色列军人杀死了多少，他认为这完全是假的，这是 CNN 的歪曲扭曲的报道，里面这种歪曲扭曲的报道就包括到底对以色列的态度，对犹太人的态度，所以他这里讲述就是说 CNN 新闻中心的战争片段当中引用了威尔森的在巴勒斯坦平民死亡的误导性数字，他说有14800人死，这是巴勒斯坦卫生部约旦河西岸提供的数字，所以这就是，然后这个人就反对他们。我个人觉得，咱坦白说，就我个人的角度来讲，我觉得非常的无聊。有人说，可能涛哥你有责任去澄清事实。今天的社会，我只劝朋友，你保持自己的善良，真的，你保证自己的善良，比什么都强。这个东西，如果我们去探讨这东西，都不用睡觉，这架永远打不完。没有任何东西是真的。如果但分有些真的，今天的表面上不会这么乱。微软全国广播公司，这是 MSNBC， 说川普如果当选的话，一定会处决人们。他用这个词，这个人叫斯坎伯勒。他就在引述着所谓的川普的好友如何如何，就讲述了。然后这个斯坎伯勒本来是川普的朋友，在川普上任之后就开始歇斯底里的反对他，然后说声称川普对政治敌人的报复包括谋杀，任意逍遥法外，任意把他人处决。这是在 MSNBC 的，他的名头有多大呢？在拜登的新闻官，就那个女人，我在节目中跟大家讲述过，那个女人很了得，她从白宫出来之后就到了 MSNBC 去主持了一台节目。在 CNN 呢，很多男性的都是以同志的方式出现， MSNBC 呢都是以女性的方式，以同志的方式出现，在这个，他事实是那样，他就故事就他，所以他整个故事你就会看起来 MSNBC 就更具有那种，就是对吧？那个就那个厉害，对不对？那个厉害，他就是他这事儿不好办，这事儿他就这么来的，所以他就我们看到的报道就是这种报道，但他挺厉害的。在福克斯的卡尔松出来之后 ，MSNBC 抢了福克斯一些观众。要我眼睛说美国人挺可怜的，也不知道整天看什么。第六个，PBS 哥伦比亚广播公司，哥伦比亚广播公司说，亨特·拜登的事情不会牵扯到他父亲，所以他把他定为第六个。这个我们那就我觉得没什么讲了，媒体报道说没有证据表明拜登参与了不当行为，还是哥伦比亚公司的，还是围绕他们家族的，这是来自于哥伦比亚公司的观点 The View 那个节目里，那个 View 节目里是五个女人，其实包括一个黑人，那个黑人我个人心目中对蛮，我个人真的蛮尊重那个人，我觉得感觉很好。但我并没有想到他那样，但我们并没有看到他主持电视节目，就是《人鬼情未了》里面那个演的女巫婆，
那他现在做电视，做电视比做电影时髦。现在，那他做电视，所以那是他就是这个观点里的节目。说没有证据，他们死保拜登这个，然后接着第八个还是他的观点，主持节目指责共和党人种植了白宫的可卡因，白宫发现了可卡因，然后在他节目中公开声是共和党人栽赃拜登家族。所以如果作为媒体啊，就咱说句实在话，媒体都是这么肆无忌惮去报的话，这是这个就不是那么回事了。顶级媒体报道说反犹太主义不是问题，反以色列抗议活动是和平的。这里面他就讲述是一个泛泛的主流媒体，包括纽约时报的说法，包括一些其他，所以他是按照这种主流媒体的报道。主流媒体报道其实在今天比较，我觉得最大的一个报应发生在伦敦啊，伦敦遍地都是，你已经看不着英国人是什么样，你看到那地方就是另外那个英国，根本不是那个英国，根本不是曾经英国了。今天推特上还有，我坦白跟朋友这么讲，如果你让我评价的话，这是遭到了报应，遭到了报应。在欧洲社会，三个主要的国家，英国、德国、法国都被占领了。为什么？英国养育了达尔文、马克思、恩格斯，养育了达尔文、马克思、恩格斯。别的咱先不谈。德国养育了一群哲学家，法国养育了一群现代派的这个变异派、现代派的画家，他们共同的特点，嘲讽了神。英国的工业化革命创造了人们以人类肉身的创造力取代了人的神性的一面。但这个东西还 OK 了，它最关键就是马克思，所以这是报应。马克思跟现代科技的一切营造了当代的精英是拒绝神的，结果现在来了一批他们自己的宗教，马路上跪着就拜，哪儿都是他们的殿堂，跪着就祈祷。你敢动他吗？你敢说句不？你看那警察没看着，是不是？所以你们是精英了，人家是宗教了，玩死你们。我们跟大家接触讲过西方文明的衰败，结束了，这是一个很有趣的结束的方式，是你欧美社会背离了自己的宗教，以自我方式屁打头。我这哪儿的哈佛的屁，哈佛的屁，哈佛的三个屁全在这儿，哈佛的三个屁，那是你喝牛奶喝多了塞，是不是吃豆子吃多了？所以当你去屁打头的时候，人家在你家门口祈祷，你敢吗？你不敢吧？你敢说不吗？这叫自由。然后呢，你打工，然后你纳税，人在家里生孩子，政府给钱，你活该，是不是活该？是你的对自己的信仰文明的背叛，以滥交式的博爱，纵欲式的自由，结束了自己本身的存在的文明。感谢朋友们的支持。